冥想34天，有何感悟？木老，我找到了我修炼的方向，辅助。哦，九凤来一消，可控制可辅助；三生镇魂鼎，可控制可防御可进攻，两者结合，我有信心成为顶级辅助系战魂师。辅助系战魂师，斗罗大陆历史上还未有过这样的魂师，很好。你们俩呢？唐门，我的光明女神蝶和昊天锤武魂都是强攻系，未来除了修炼提高魂力，就是研究巧妙释放魂技，提高攻击力。这与唐门不谋而合。我要将精神控制系的灵眸、强攻系的冰辟蝎武魂和魂导师能力锤炼融合为一体。唐门就是最佳答案。你们都找到了属于自己的路，我很欣慰。过来，宇浩，这块冰辟蝎左臂骨本就是你的奖励。这块万年紫藤右臂骨是少有的植物系魂骨，与潇潇你的九凤来一消相契合。另一块是我年轻游历时获得的光之破魔右臂骨，与王东你的光明属性武魂正好契合。你们现在就吸收了吧。多谢木老。你给老夫滚出来！滚出来！滚出来！我的魂力突破30级了。我也突破30级了。玄子，你给老夫滚出来！滚出来！木老，怎么回事？无妨，交给玄子他们去处理。想和我们史莱克开战不成？少废话！交出霍雨浩！他是冲着我来的。这道声音的主人正是本体宗宗主独不死。本体宗行事素来霸道，但他们对宗门弟子极为袒护。雨浩，你的灵眸是本体武魂，本体宗将你视作宗门一员。平心而论，本体宗对于本体武魂的研究冠绝大陆，他们一定有办法让你的灵眸2次觉醒。2次觉醒？本体武魂跟普通武魂不同，是可以2次觉醒的。觉醒之后，武魂品级会更深一层，实力也会飞速提升。玉浩，你若想加入本体宗，史莱克不会阻拦。史莱克是我的家，唐门是我的宗门，我这一生绝不改变已做出的选择，更不会更改自己的意志。好。
好孩子，手底下见真章的。哈哈！你我同为98级，但你少了2枚10万年魂环，你是拦不住我的。海神之光，你居然还没死！过往已成尘烟，生死有命，不必再提。你只要知道我的弟子霍雨浩已决定留在史莱克，你如若再行算计，休怪我亲上本体宗要个说法。看在您的面子上，今日之事就算了，但这个孩子，我们本体宗不会放弃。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。龙神斗罗，后会有期。少哲，在。你去安抚城内民众，其他人都回去吧。是。宣子，你进来。红境界被毒不死压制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在身体强度上，本体武魂确实有其独到之处。我就是看不惯本体宗的蛮横作风。当年他兄长，本体宗前任宗主，也是这般枭雄。我与他一战，虽侥幸获胜，却也伤到了本源，以致落下终身残疾。龙神斗罗早已没有当年雄风了。穆老，您可别这么说，您是史莱克的定海神针。人的寿命是有限的，我能感觉到自己大限已经不远。穆老，别担心，老头子我一时半会儿还死不了。雨浩，你过来。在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是一个有故事的孩子。当时你的眼眸虽然清澈，眼底深处却藏着痛苦。直到最近，这份痛苦才消失，我才是学院让你有了家的感觉。刚才我和毒不死说过，你是我的弟子，他也承诺，只要你在史莱克1天，他就不会打你的主意。笨小子，还不快拜师！恩师在上，请受弟子一拜。好孩子，起来吧。谢老师。你们2个小家伙也不错。小小，以后你就跟着玄子学习。弟子潇潇，拜见老师。好，好，好，
快起来！王东，你也是光属性，就暂时做老夫的记名弟子吧。穆老，您这可不公平，我和您一样是光属性的，您都收不是光属性的宇浩为徒了，怎么能厚此薄彼呢？你说的对，我就破例收2名关门弟子吧。谢老师。今天真是热闹，又有朋友上门了。我去。这就是史莱克的待客之道。明德堂主，请了。居然让我进海神阁，来者是客，请他进来就是。对了，叫仙灵儿带人到北城门外的森林里去看看，那里会有收获。是。前辈就是海神阁主，敢问前辈尊姓大名？老夫封号龙神。原来是龙神斗罗穆文前辈，小子惊红尘，失礼了。你是来索要这件审判之剑的吧？此剑险伤我学员性命，请恕老夫不能送还。除非你能救治那名学员，带我去见他吧。小桃姐，是异火反噬。这小姑娘武魂中的黑暗力量被审判之剑激发出来后，占据了她的身体。强行压制或者化解的话，会令她的身体崩溃。像这样封印住她，是目前最好的办法。既然如此，请恕我不能归还审判之剑，请回2楼，老夫还有事要与你聊聊。明德堂主，请。能否告诉我，海神阁与明德堂谁强谁弱？因为对海神阁并未全部了解，晚辈不敢妄加评论。不如以我和玄老为例吧，100米之内，玄老必胜。距离增加到1000米，我能自保离去；如果是10000米，我有把握赢下比拼。若是换成一场战争的话，则明德堂必胜。你很有信心。如果是战争，魂导器的优势毋庸置疑。老夫曾经前往你们明德堂参观过，你们在魂导器方面的发展确实超出了老夫的想象。他曾悄无声息地到过明德堂，那岂不是说
宁德堂的预警系统在他面前形同虚设。或许未来有一天，魂师这个职业将被彻底取代，就像当初魂导器取代唐门暗器一样。前辈，在下有个不情之请，希望贵院与我日月皇家魂导师学院互遣学生交流。贵院学生的安全，在下可以保证。宁德堂的先进魂导器技术，在下也不会藏私。贵院的孟红尘，想必已经开始受到自身武魂之毒的影响了吧？堂主信得过老夫，大可派他作为交换生加入史莱克。前辈高义。霍雨浩是老夫刚收的关门弟子，他在魂导器上的天赋很高，我打算把他作为交换生派往贵院，不日也是你静红尘的学员了。你难道不表示一下吗？这里有一件9级防御魂导器，名为红尘庇佑，就赠予高徒，聊作贺礼，以示我们两院友好之意。时间不早，在下就回日月帝国，准备两院交流事项了。莫老，不了，得手了。得手了。怎么回事？院长，我们被偷袭了！混蛋！早知道就在这些魂导器上装上自爆装置了。史莱克，咱们走着瞧！那静红尘藏在史莱克城外，瞄准我们学院的8门9级定装魂导炮，全被我们拆了带回来了。 9级定装魂导炮啊！咱们学院魂导器的研究又能前进一大步了。好可怕！原来那静红尘在跟穆老谈判的时候，一直将9级魂导炮瞄准着史莱克学院，随时准备鱼死网破。如此阴险毒辣，我却即将要成为他的交换学生。相信你所言，但是史莱克学院不是那么好闯入的，更别提海神阁内的众多宿老，还有龙神斗罗。史莱克学院确实比我想象中更强大，无论是你们还是我们，贸然闯入只会是送死。但如果我有办法牵制史莱克的顶尖战力呢？孩子们，未来如何，自有个人造化。你们可知我为何与静红尘会面？是为了震慑日月帝国吧？听说他们一直虎视眈眈，大有发动战争的趋势。还有一点，老师您好像很重视我们与他们之间的学员交流。你们说的都对，战争必不可免。 我能继续庇护史莱克的时间十分有限，所以你们必须尽快成长起来。于浩和潇潇都需要猎取魂环，准备一下，你们一起去星斗大森林吧。我也去。 也太好用了，我们走了这么久，都没有魂兽来找麻烦。
3000年以下的魂兽感应到强大气息就会自动退避，我们也可以避免一些不必要的杀戮。怎么了？这只魂兽的强大气息非比寻常。浓密的双爪，暗金色毛发，是3000年的暗金恐爪熊。暗金什么熊？老师说过，暗金恐爪熊有大地撕裂者之称，是最终极的强大魂兽之一。这么厉害的魂兽，怎么会出现在星斗大森林外围？它不会是闻到我们的味道来觅食的吧？不好，快走！打了这么久，他的防御力也太恐怖了。冰棒！天哪！怪不得当时许九九说冰帝是用冰雹给猎杀者造成了毁灭性打击，这真的是毁天灭地一般的威力啊！被爆者的实力越强，爆炸威力也就越大。方才我感觉到暗金恐爪熊双爪的攻击力堪称恐怖。呵！玉浩，你的胆子真是越来越大了，未经试验过的技能都敢用，万一你控制不住呢？周老师，原来您一直都在暗中保护我们。班长是为了保护我才用冰雹的，您可千万不能责罚他。你们自己就能制服堪比万年魂兽的暗金恐爪熊，老师高兴还来不及呢。这暗金恐爪熊是罕见的攻防一体魂兽，它的魂环非常适合潇潇。还有，这块右掌骨更为珍惜，作为外附魂骨，不会影响以后吸收右臂骨，又有暗金恐爪这个技能，可撕碎巨龙，震撼天地。只是吸收者必须自己压制其中强悍的血脉力量，极为困难。太好了，潇潇，你赶快把魂环和魂骨吸收了吧。不，班长，我觉得这块魂骨应该是属于你的，毕竟是你制服了暗金恐爪熊。可是我的体质是最弱的，稍有不慎可能就会反噬。班长，你是极致之兵，一定可以的。我吸收魂环，你吸收魂骨，就这么说定了。记住各自的任务，不要恋战，一切为了更伟大的目标。
好恐怖的能量，炽热的金属像刀一样切割，我的手好像要融化了。我不会屈服于任何痛苦。冰帝爪，生灵守望之。接下来是给班长找魂环。看来你们已经能独当一面了，我就先回学院了。余席，全体学员立即撤回史莱克防护罩内，全体班主任搜寻并保护各班级学员。余席，全体学员立即撤回史莱克防护罩内，全体班主任搜寻并保护各班级学员。快，汇报海神阁，学院遭到入侵，攻入点不止一处，对方至少有10人，其中至少有4名封号等物。从诡异的功法来看，恐怕是有组织的邪魂师。小桃，前面就是核心区，大家小心。是赤火猴群，这4个人现在处于上方，但猴群数量极多，他们很快就会处于劣势。赤火猴是火属性魂兽，脾气极为暴躁，攻击性强，并且极其记仇。恐怕是那4个人不小心侵犯了他们的领地。保护小姐。我没事。我叫维娜，这3位是莫飞云、暮雪和北堂。我们是来猎取魂环的，没想到被赤火猴群给缠上。刚才是你救了我吧？谢谢你。维尼姐姐不用客气。我是潇潇，他们2个是霍雨浩和王东，我们也是来猎取魂环的。这群人，云武魂和雪武魂，都是很稀少的武魂，却都在保护这个维娜。维娜的身份看来很尊贵。你们只有3个小孩子，就敢来核心区吗？前面恐怕会有更多的万年魂兽出没。莫大叔，不如我们跟他们结伴而行吧，也算是报答他们的相救之恩。
后有2只魂兽在争斗，至少都是万年级别。我们绕路。三羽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莫老，不好了，小桃他情况我已知晓了。约翰，那争斗的2者之中有一个精神类气息的，正好适合你。你一个人赶紧悄悄过去看看，别惊到2只魂兽。我一个人？天梦哥，那边可是有2只万年魂兽，我怎么打得过？怕什么？退1万步说，咱们还有冰冰呢，快去看看，相信哥。王东、潇潇，附近好像有一只适合我的魂兽，我去看一眼。你们跟着莫大叔他们先行一步，我马上回来。双子独眼巨人，你好，模拟冰冰的体系。还好吓跑他了。不过那个适合你的魂兽不是他。难道是吓得他狼狈逃窜的那个魂兽？明德堂跟邪魂师有勾结，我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。混道，竟敢残害我帝皇瑞兽！宇浩有危险。这只魂兽究竟是什么？星斗大森林几大超级存在之一。人类的世界竟如此绚烂！极限单兵计划提前，奉海神阁阁主之命，极限单兵计划正式开始。不成功，则成仁。